人若知足就享受啊，你若不知足吼，去享受嘛无感觉享受，知足就是享受啦。啊，就是行唔对路去啊！实在叫唔通算啦，劝世间的人讲叫唔好算。我家己安尼哦，强要起痟，也有话无地讲，也好笑话拍拼讲啊。感想就是一生安尼做来安尼啊，安尼过程啊，少年就做到老啊安尼。啊，这囡仔乖乖啊，安尼听这囡仔乖啊，安就好啊。哎呀，安尼知足就好啦，知足就快乐啦。